而基隆艺文游还包括藏身基隆的海科馆里面，运竹要为大家演奏一首温暖的歌曲。海科馆旁就有的员工宿舍，如今也摇身一变成为了艺文饭店。 今天主播猫舵中到基隆来场艺文的飨宴，大家都知道南部是有魏武营的公共钢琴，但其实在北部也有哦。我们就找到在国立海洋科技博物馆里头的三楼，现在就来谈谈看。 听说你们还有一个很厉害的插画坊，对，基隆的在地的插画叫查理晚珠，好，现在帮大家开箱哦。大家进来可以马上看到，就是说我们的就是在我们那个店员的旁边，这边就已经画了一个很可爱很可爱的大赤鲸，它的主题都是大赤鲸，所以它有可能是大赤鲸在飞翔，或者是上面有个游乐园。 有小尾巴哎，藏很多小的巧思。这个蛮可爱的，它就只画一个小尾巴而已。我们往里面走。哇，是我很喜欢的插画的风格哎。而且你看它这个上面纹理来说，它不是只是一个平面的画作，感觉起来这眉材上面有用一点亚克力颜料，还有油画的感觉，是这样吗？对。 其实你可以看到，就是它在做这幅画的时候，它为了因应就是我们这边是旅馆嘛，所以它里面放了很多，你是不是可以看到旅行的元素，有很多行李箱。那海科馆以前在日治时代的时候呢，它是一个活力发电厂，哦，旅馆还有餐厅在那时候刚开始新建的时候，就想呼应就是以前它是一个发电厂的意象，除了铁建元素以外，我们希望能够融入就是当地渔村的意象。 所以你可以看我们窗边，像这边的渔民，他们捕小犬就是用这个。你可以看到船上都是这个鲫鱼灯。那这边你可以看看桌上，就是我们的蟹流小卷。对，台湾小卷主要产地就是在基隆，这个地方八斗子这里，我就会强烈推荐，一定要选这个。这个。对，小卷末里面。这个鱼是叫红条，它是石斑的一种。 它吃起来的那个鱼肉的口感呢，就是有点偏Q弹。如果说你还要再选一道，我们这边才有的特色料理哦，真的是我们这边才有哦。不是海鲜呢，因为我看到，居然是鸡翅。其实它里面有我猜一下，白的哎。对对对对对对。白的是什么东西？是白的呢？鸡肉。 还有，我猜应该有类似花枝之类的东西。冰狗答对一个了，还有三宝哦，还有一个特产，刚刚讲过的东西。小卷吗？对，有小卷。那最后一个是鱼吗？鱼的好朋友。What？ 虾吗？哎，对对，它是。Juicy。是吗？我没有吃过这种感觉。对，肉跟海鲜加在一起，意外的很搭。
基隆又被称作是雨都，所以其实外面有一点下雨，不过也不用担心，这边很方便，因为再走三步过去就是海科三馆了。其实它旁边还有一个电影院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基隆塔旁边有个控书屋，对，其实那边都是蛮适合大家去走一走、走踏的一些艺文空间。对，基隆艺文游，期待和你相遇喽。